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白鹿新剧报延期播出，背后原因竟与王鹤棣大奉打更人有关。白鹿去年与罗云熙演出《长月烬明》，与王鹤棣合作以《爱未营》爆红。他与敖瑞鹏主演的新剧《白月泛星》原本传出将在12月定档播出，如今却延期到明年1月才播出。原因是年底有许多大戏即将播出，包含王鹤棣、田曦薇主演的新剧《大奉打更人》，以及杨紫、李现主演的国色芳华《白月泛星》高层忧心被两剧包夹，恐会影响收视，所以决定转攻寒假档期。白鹿拍摄的《白月泛星》原本列在爱奇艺12月片单，目前已经破300万粉丝预约，剧组也公布主题曲。原本外界以为正要播出定档，却迟迟没有下文。而后才有消息指出，爱奇艺今年几乎都没有爆款剧产生，成绩可说是惨不忍睹。原本想要寄望《白月泛星》可以拉抬声势，但王鹤棣主演的《大奉打更人》已经举办定档盛典，传出爱奇艺高层在多方考量下，想要避免《白月泛星》与《大奉打更人》对打，所以《白月泛星》才迟迟没有定档。另一方面，原本传出《白月泛星》将和杨紫主演的《国色芳华》同天播出，而杨紫本人原本表示是看了网络消息才知道此事。不过她之后出席活动，也肯定地说《国色芳华》即将播出，若《白月泛星》也在12月播出，收视势必会被瓜分，所以高层决定将《白月泛星》延至1月播出。传出目前定档在1月22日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白鹿去年播出《长月烬明》以《爱未营》《宁安如梦》3部作品，今年却是一部都未播出。不少网友也忧心这么长时间没有作品播出，是否会流失观众。而白鹿目前手上待播剧包含《北上临江仙》《白月泛星》，以及正在拍摄的《唐宫奇案》，若都挤在明年播出，恐怕会重现以《爱未营》《宁安如梦》播出时形成自己打自己的状况，所以许多粉丝也非常担忧。此外，高层非常看好《白月泛星》能成为爆款剧的原因，其实就是白鹿、敖瑞鹏 CP 感满意。两人不仅传出绯闻，在爱奇艺举办的尖叫之夜时，还2度大放放闪。白鹿走红毯时，早就走完的敖瑞鹏还特地停下来等白鹿，加上白鹿拍摄《唐宫奇案》时，正巧遇到敖瑞鹏与孙珍妮拍摄《师兄太稳健》，他穿着《唐宫奇案》戏服就跑去探班，让网友亏说爱得非常高调。2. 跨年盛宴巨战开启，杨紫、王鹤棣、白鹿主演，谁将霸屏问鼎？跨年档期将至，各大影视平台亦纷纷加大投入，积极推出新内容。4个平台不约而同地将古装剧作为主要推广内容。这4部剧中涵盖了仙侠、穿越等多种题材，既有英勇无畏的大男主，也有独立自主的大女主。在激烈的竞争之中，究竟哪部作品将赢得观众的喜爱呢？1. 王鹤棣《大奉打更人》。《大奉打更人》改编自同名小说原著，原著小说在男频文学领域具有较高的热度，也聚集了众多忠实粉丝。小说男主角许七安作为一位漂泊在北方的游子，为了生计，尝试过各式各样的工作，曾任职警察，后转行尝试创业。由于一次酒精中毒，他不幸离世，却意外地穿越到了一个全新的世界。他所占据的躯壳前身为一名捕快，不幸卷入了一桩案件之中。经过许七安的警觉性，他找到了关键线索，最终成功洗清了冤屈。男主作为天选之子，拥有着好运不断的光环加持，这类人好像总是能在大街上随手捡到钱。男主在一次偶然的机会下加入了打更人的队伍，后来凭借他的智慧与谋略，助力女帝登基，开创了大奉王朝，
亦成为大凤的领军人物。逻辑上整体来看，这部剧的风格更接近男频爽文。小说中的许七安具备开后宫的设定，不仅迎娶了女主角公主，此后又与当朝第一美人结为连理。电视剧的主要观众群体以女性观众为主，因此若要将某作品改编成电视剧，这一改编方向是非常合适的。男主角不能与其他女性有染，同时也要确保女主角保持自己的灵魂和独立性，而非沦为无生命的附庸。想要做到完美无瑕，不被人批评，实际上是很困难的。《庆余年》作为公认的男频改编佳作，在这方面却存在不足。林婉儿的剧情部分常常是观众热议和争论的焦点。有些人认为林婉儿的设定缺乏实用性，然而也有人觉得她的境遇已经相当悲惨。剧中被献祭的角色，在现实生活中为何还要遭受观众的指责？从这一角度来看，大凤打更人的剧情虽然充满吸引力，但其改编的难度实际上也不容小觑。预告片发布后，王鹤棣的台词成为了观众热议和吐槽的焦点。由于新歌的影响，王鹤棣的观众好感度有所下降。大凤打更人虽然题材独特，脱颖而出成为热门作品的几率相对较低。2. 杨紫国色芳华。这部剧的投资规模和资源配置明显是以打造爆款为目标，无论在制作工艺还是整体配置方面，都堪称顶尖水平。杨紫和李现的合作本身就是一个极具吸引力的卖点。亲爱的热爱的这部作品，他们的合作堪称现象级的大爆剧。在深入阅读原著之后，我发现其剧情相对而言并不那么引人入胜。女主穿越后，发现丈夫对她并无深情，后来在经历了与前任的离婚之后，她成功嫁给了身份更为显赫的男主角。剧情略显老套，主要以宅斗为主题。不过目前电视剧的整体宣传趋势偏向于大女主题材，应该会对原著进行比较大的改编。消息指出，男主角李现的戏份相对较少。故事的核心主要聚焦在女主角追求事业、实现自我独立与自主的道路上。杨紫与李现的演技在多方面都颇受认可，让人对其表现充满信心。这部剧预计将取得出色的播出成绩，前提是没有意外情况发生。3. 白鹿白月繁星。该剧与周冬雨、许凯主演的电视剧《千古绝尘》为姊妹篇。白月繁星公布选角消息后，即刻引发了一部分观众对男女主演的选角不满。由于《千古绝尘》中2位演员分别饰演同一角色，从而产生了对比。随着开拍和路透的公布，批评的声音逐渐平息。这部剧的服装和道具制作精良，不可不谓精美。小说剧情讲述的是一对情侣在分离后，历经轮回转世，最终得以再续前缘的传奇故事。男主天启起初的挚爱并非女主月迷，而是他亲密无间的姐妹千古。月迷为了阻止天启毁灭世界的举动，毅然决然地赶去阻止。为了给予他致命一击，月迷做出了牺牲。女主的离世唤醒了男主的清醒，让他深刻意识到了自己对月迷的愧疚与真挚的爱意。两人灵魂的碎片最终得以重聚，从而使得他们得以重逢，继续前缘。关于故事的最终结局，作者并未提供明确的解答，因此电视剧的结局同样充满了不确定性。就剧情本身而言，《白月繁星》原著并非完美无瑕。男主角心中怀有不理智的毁灭世界念头，而女主角则天真的为一个不爱她的人倾尽所有。这种盲目追求爱情的剧情，实际上并不迎合现代观众的口味。电视剧改编若不修改剧情，可能会引发广泛的争议。尽管妆造的美丽以及白鹿良好的观众缘和抗拒能力，后续的播放数据预期也将展现出良好的播出表现。4. 张彬彬千朵桃花一世开。
这部剧在演员阵容方面，相较于其他几部作品，并没有那么大的明星效应。了解剧情后，才发现这部原本最不被关注的剧集，或许正是隐藏的黑马。该剧男主角是一位不沾染尘世纷扰的剑修，女主角则是来自魔族的美丽妖女。男主角因意外事故导致法力尽失，最终落入女主角的掌控之中。最终，女主角成功地将那朵高不可攀的白莲花从神坛上拉了下来。这种剧情在小说中较为常见，但应用到电视剧中，确实算是一种新颖的尝试。观看了预告片，张彬彬与孙珍妮的表现令人印象深刻，两人之间的 CP 感也颇为明显。孙珍妮在《长月烬明》中的表现让我印象深刻，这个小女孩的可爱令人难以忘怀。这部剧中的角色依然是典型的妖女形象，对演员而言，扮演这样的角色挑战性并不高。妆造和制作方面，这部剧相较于其他3部作品略显不足。在决战来临之前，难以预料胜负归属。谁能预测原先不被看好的它，最终不会成为大爆款呢？结语：本次盘点已全面覆盖即将在4大平台同步上线的4部古装剧。追求制作一部爆款剧集，必须具备天时、地利、人和的条件。